哇塞，钓友们，你们说这通往灌溉区的农村小野河里可以钓到鱼吗？挑战随机地区钓随机目标鱼，我们先来抽取地区，听莒南县道口镇，再来抽取目标鱼，来，哇，这简单，2条鲫鱼。找一个钓鲫鱼的地方，那还不简单？古人云：有水的地方就有鱼。对。看这灌溉区通往的地方肯定有条河，快来！我说什么来着？果然有条不起眼的小野河藏在这苞米地后面。哇塞，这地方一看就有鱼哦！废话不多说，钓鱼先打窝，甜薯加果酸，把鱼一锅端。嘿嘿，趁着窝料发窝时间，咱们打点水，开点饵料。哎，谁的拖鞋？嘿嘿。看了一圈，也就这边这个小水坑，打水还方便一点。拿出我们的抱浮杯，咱们先把饵料开一下。蓝鲫青春版，搞上这么满2大杯。今天目标鱼鲫鱼，来上2滴穿透王的上鲫。水比的话，2杯的饵料还是2杯的水，把小药稀释一下，快速搅拌均匀，让它反省个5、6、7、8分钟就可以了。今天出门早，也没来得及吃饭。看，这边还有个野生玉米，正好垫垫肚子。哇，但什么情况？这玉米真的是粒粒分明。来，先尝尝咸淡儿。真干巴。OK， 饵料也翻译好了，看一下状态，一拉2个球，咱们下钩直接搓饵，先找一下底，走你！哇塞，钓友们，这还没开始钓，这密密麻麻的小泡，下面绝对发窝了哦！哎，2目半，刚好到底了哦。今天就用一根3米6的钓鱼王天乐鲫，抛出今天保护的一杆。什么情况？这大顶漂，哇，还是咱们的老朋友，这大白条，这野河的白条就是不一样，真黑。第一尾鱼虽然不是目标鱼，但也不能扔哦，要是扔了，今天肯定是空军。来吧，下户，走着，先入户养起来，继续，水比较深，把饵料拉得大一点。来了，哇塞，终于，哟呵，是目标鱼啊！你看看这野河的小鲫鱼就是漂亮，金黄的哦。先入户进去，我相信有小就有大，这一杆直接拖2个大饵，直击底部，走你！来了，黑漂，终于，哟，这条大一点啊！哇，这几瓜子全都是这种金黄的哦！咦，漂亮，入户。来了，哟，我勒个去，这条大，什么情况？好不容易钓的大一点的，钻进草里去了。哇塞，这06的子线，慢一点。哇塞，此时鱼也是懵逼状态吧？没想到一眼乌黑，直接飞起来，笑死了哦！你们看，为什么这条鱼这么老实？带着神秘的面纱上来了哦！哇塞，这初秋钓那么大的鲫鱼还算可以吧？大板鲫先进入大别墅，下面鱼泡一直冒个不停，再来，想想就刺激。来了，又是一个大黑漂，哟，这个体还可以哦，越钓越大。咦，全都是黄金鲫，高里头。来。再中，这小顿口给的漂亮，这个体可以哦，又是一条大板板，我了个塞，今天的鲫鱼个体可以哦，金光闪闪的，今晚必须整上2条，炖个鲫鱼汤喝。入户，晚上见。来喽，入户，连杆状态，再中，高里头，来，哟。这条手感好，入户进去，宝藏，有中，入户养起来。
好了好了，还来！哇，今天可算是过瘾了哦，钓的手腕都疼。哇，又是一条大板鲫。钓友们看，个体都在这么大，就问你们羡慕不羡慕吧？抓紧时间，咱们快点打上隔夜窝，明天再过来钓。日落西山，又是一天，看一下今天的渔获。先挑2条大一点的鲫鱼，今晚炖点鲫鱼汤补补身子。明天的隔夜窝必须狂拉保护。啊！